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分享我的见证。3年多前，我第一次写代祷卡，是因为医生们看完我断层扫描的片子，怀疑我是第1期的肺癌，要开刀拿出来化验。当时因为很紧张，所以写下第1张代祷卡之后，就去开刀了。然后开刀出来说没有事，不是恶性的。在这之后，我每次看到中保代祷的差派礼，都会觉得很感动，觉得很感谢他们在密室里帮我祷告，让我可以平安无事。但也只仅止于感动而已，没有让我成为中保代祷的同工，因为我觉得平常工作已经很忙了，要每周固定1个小时绑在教会里面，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在这之后又过了1年多，那阵子我遇到一些事情，用自己的方法没办法解决。我想到圣经里面有一段话，在大户人家，不但有金器银器，也有木器瓦器，有作为贵重的，有作为卑贱的。人若自洁，脱离卑贱的事，就必做贵重的器皿，成为圣洁，合乎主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那天晚上，我跟上帝说，如果我让他用的话，他是不是可以教我，让我变成好一点的人，就可以摆脱那些恶性循环。其实，当时我已经受洗8年了，但是这8年来，我都不愿意让上帝使用。所以每次教会里面都祷告说，就是我们要成为上帝的器皿，我都自己略过那一段，因为我怕上帝要我做一些我不想要做的事情。但是那阵子我真的没有办法解决遇到的问题，所以才会这样跟上帝说。那其实呢，睡前跟上帝的对话也不是一个正式的祷告，没有奉主的名，最后也没有阿们什么的，就这样想一想我就睡着了。然后睡着之后我就做梦，梦到中保代祷的差派礼，但是那个差派礼跟我们教会的差派礼又有一点不一样。我们的差派礼是大家排一排，让夏牧师同时做差派。可是我梦里的差派礼是，就是一个一个像颁奖一样上台，然后夏牧师一个一个就是一个一个差派，然后再下去这样子。然后差派到最后一个要结束了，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从台下要跑到台上去，然后夏牧师看到很高兴，就在台上说：“快点快点上来哦，这里还有一个啊。”然后就梦到这里我就醒了，然后一起来我是半夜3点多，然后我就想说哈。然后我觉得我不适合，然后就是因为我平常祷告的时候，我感觉上帝好像都不太想理我呢。然后这个可能是因为我不是那种很顺服的基督徒，所以我跟上帝的关系呢，就比较像是我常常不想听他讲话，然后他也常常不想听我讲话这样关系啊。然后不过这方面我有想到解决的办法，因为我有一个同事，他是很虔诚的基督徒，然后他如果祷告，上帝都会听。所以我就把我要祷告的事情，他帮我跟上帝讲。然后他如果帮我祷告，事情都有暂时的顺利，所以我就需要他每天帮我祷告。然后我每天就3、4项这样，4、5项啊，4、5项请他帮我祷。然后他一开始有认真帮我代祷啊，但是后来就是可能太累了还是怎样，就是他就开始偷工减料，就是有时候我请他帮我祷告4项，然后他就只有祷告1项，然后有时候他都没帮我祷告啊，他就睡着了。然后他如果没帮我祷告，我都会马上发现，因为事情马上就不顺利。然后我隔天早上再去办公室骂他，就是说你是不是这项那项没有帮我祷告到？你看现在事情变这样了，然后他都会吓到。所以我就觉得说，如果要做代祷勇士的话，应该是我同事这种比较适合啊，就是我这种还要靠别人的哦，是要怎么帮人家代祷？然后我就想说一个梦不准啊我就跟上帝说啊，不然这样啦我再去睡啊。然后如果说你要我做事你就再跟我讲1次这样。然后我就去睡了。然后其实睡不太好啊，但是我还是有睡着。然后隔天早上起来什么都没有，然后我就有点高兴，我就想说我没有梦了呢，好吧，是不是可以不要去哦？不想去但是我后来又想想那个是差派礼呢，我会怕就是还是去好了。然后后来很快就跟代祷团的团长池宝老师联系上，然后也才知道说我是那一期最后一个代祷的同工，然后就跟我的梦一样。然后因为第1次见面我不好意思跟他讲我有这个梦，所以他也不知道。然后他说你刚进来你不要一进代祷室就急着帮人家祷告，你要先跟上帝建立关系。
然后我就心想说，哎，这团长不知道我有那个梦啊，上帝就是叫我来念代祷卡的啊，所以我就没听他的。然后我进去代祷室之后，我就没有花什么时间跟上帝培养感情，我就简单自己祷告一下，就赶快把那代祷卡拿起来，赶快帮人家代祷。啊，我自己是觉得很神圣啊，吼，就这样神圣了大概3、4个礼拜，以后就没有力气了。就有时候进去祷告到一半哦，就突然就觉得哦肚子好饿哦，然后然后就开始想晚上要吃什么，然后一想都想好久，想不到。然后有时候我就进去没多久，就觉得好想睡觉，然后那个手机哦，不知道为什么就进去之后都好多人要找我。然后我就觉得说，人家说那个属灵的征战可能是真的，然后就开始有点警觉。之后嘞，因为代祷室里面有一些书，我就把那个书拿起来看，然后那些书对我认识上帝，对我平常的生活都有很大的帮助。我觉得上帝真的有应允我那天睡前问他说，可不可以教我让我好一点？就透过那些书，上帝改变很多我看事情的方式。比方说，在这之前我没有意识到说，其实我是一个很骄傲的人。那因为这个骄傲就引发了很多问题，现在就可以慢慢调整。然后那阵子因为生活上的问题很多，然后我就想到团长说，我不止帮人家代祷哈，他们就是我也可以自己写一张代祷卡，他们大家可以帮我祷告这样。然后我就想说，哦，那这张代祷卡可能有什么特别的祝福哦。然后但是我问题很多一张怎么够哦？后来我就想到哦，我可以把那个字写得很小很小。然后这样我就可以把所有问题写在同一张代祷卡里面。然后这是错的，大家不要跟我一样，一张代祷卡只能写一件事情，一张只能写一件哦。就是如果你有很多件代祷事项，你就写很多张没有关系。然后在那些错综复杂的问题里面呢，其实有一个根源是我没有一个真正属于我自己可以安心居住的房子。我看房其实看了3年多，然后那时候台南房价涨得很凶啊，就我一来的时候它就在涨，然后所以我一开始喊价是照实价登录的价格喊，可是这是买不到的，因为你没有跟到那个上涨的坡度，所以我后来就开始喊的比实价登录还要高，然后有2次差一点买到，就是我的价格都喊得很夸张了，但是还是买不到。然后写下代祷卡之后2天，我的房东就传了一个链接给我，跟我说苏小姐，这房子你可能会喜欢。我一看，这不就1个多月前我看那间很喜欢的房子吗？那个时候我在网络上看到每张照片我都很喜欢，可是价格真的太高了，所以我没有实体去看那个房子。但是我还记得我在网络上看到的时候，还有想说，哦，这如果是我的房子该有多好。然后房东丢网络链接给我的时候，那个房价不知道为什么自己降了300多万，然后我就赶快去看，然后看了之后又更喜欢，就实体去看。然后我就很怕人家来跟我抢了，因为他降价降很多，然后我就赶快出价，但是我没那么多钱，所以他已经降了300多万了，我自己降了将近200万，然后我就这样出价了，然后3天之后屋主就直接卖给我了，整整比他们当初的开价低了498万，也就是500万啦。然后成交之后，我才知道说，我当初下斡旋的时候，斡旋就是你的出价，如果屋主觉得他可以考虑，他会收的一笔定金啊，就代表你们双方都认真在考虑这个价格。那他收了之后，他就不能跟其他主客户谈了，因为那个是一个单一斡旋的房子。然后他收了我斡旋金之后，有一组客户出比我高30万的价格，希望屋主可以退我的斡旋金。但是屋主想到说，我那时候说我的教会在正对面，就是我的教会就在富强教会的对面而已。然后因为这样我想要买这房子这样，然后他们还是卖给我了。他们甚至不是基督徒。然后本来我还有想说，这个屋主是不是欠人家钱要招楼还是怎样就是那个房价怎么会降价降那么凶结果也不是，他们只是很普通的人家。那虽然我买在房市的高点。但是我买房的时间点是我最需要房子的时间，真的是很有恩典的一件事情。所以弟兄姐妹们，如果你们有任何的需要，记得写这张黄色的代祷卡，就是中间那一张黄色的。那如果有被应允的话，记得写红色的应允卡。那蓝色的话是写教会服事相关代祷的，就教会服事相关事项的代祷。那如果你们跟我一样，在这之前没有做过正式的服事，其实中保代祷的服事很适合作为你第一个服事，
因为这个服事是很轻省的服事，上帝的灵在代祷室里面，所以要去之前不会觉得说要做一件工作有很累的感觉。那1个礼拜只要服事1个小时。那这个礼拜如果有遇到什么困难，我的经验是上帝会在密室里面回应你。那虽然我当初不是为了得到这些属世跟属灵的祝福参加中保代祷，但最后在这当中得到了很大的益处。所以大家如果愿意开始服事的话，其实上帝都会亲自纪念、亲自祝福你。谢谢大家。谢谢。